大家好，我是塔哥，欢迎来到塔哥密谈录。今天是春节特别篇，我们要专访中国传奇功能人、人体科学研究专家孙楚霖女士。孙楚霖女士，圈内爱好者都非常熟知的传奇人物，出生于湖北武汉。1979年于武汉地质大学幼儿园当老师，他发现自己可以用耳朵认字，并可以透视人体。1987年他正式调入中国地质大学沈银川教授的人体科学研究所，专职做人体科学实验研究。1987年到2005年，沈金川教授与孙楚霖女士合作，包括后来合作的台湾大学校长李思岑教授，展开了长达18年的特异功能研究工作。20年来，沈金川教授和孙楚霖完成了大量的科学实验，有力地证明了某些人在特殊的功能状态下可以发射出某种能量信息复合体，强烈的选择性的定向影响目标物，使之产生各种物质效应，包括物理的、化学的、生物的效应。这些效应的最大特点是离体的、非接触式的，且与受试功能人的意识状态密切相关。接下来，我详细列举一下实验过程中出现的各种效应。一、力学效应。实验一：离体意念使物体移动。孙楚霖离体意念制动一枚密封在水瓶、放置在透明有机玻璃盒内的塑料纽扣，他在距离目标物3米的远处进行意念做功，在数分钟的时间内，纽扣一步步脉冲式的水瓶移动，总距离达数十厘米。实验二：离体意念使克鲁克斯辐射剂叶片逆向快速旋转。孙楚霖在远离暗室6米远的另一间房子内，看着面前显示有辐射剂的电视屏幕。几分钟后，孙楚霖用意念使辐射剂的叶片突然高速逆向旋转，几乎看不到加速的过程，速度超过强光照射时的速度，方向既可以是顺时针，也可以是逆时针，但绝大多数情况下与正常旋转的方向相反，值得深思。实验三：离体意念使暗室内克鲁克斯辐射剂叶片逆向快速旋转。孙楚霖在距离目标物6米远的另一间房子内，无需看到目标物，意念使暗室内的辐射剂转子快速旋转，时间长达90秒。索尼红外摄像机监测并记录全过程。实验四：离体意念使电子钟秒表停止。孙楚霖离体3米，使摄像机监控下的电子钟秒表停止在指定位置上挣扎，长达约1分钟。当孙楚霖放松意念控制后，电子钟立即恢复正常走动。实验五：意念弯曲、雕刻和切割一个物体表面。孙楚霖意念想象一定材质和大小的工具，作用于目标物，弯曲、切割或冲击目标物，结果目标物的外观和内部结构均发生显著改变，经现代测试分析来证实了这一点。实验六：在镀金的硅片上进行意识微雕。这个实验由台湾大学校长李思岑教授、地质大学沈金川教授共同主持进行。孙楚霖用意念在镀金的硅片上进行意识微雕，在电子显微镜的验证下，分辨率达到1.2微米。二、光学效应。实验一：RS 摄影术。1992年开始，沈金川教授成功地发展了一种用普通感光胶片将人在功能状态下的意识能量场信息清晰地记录在胶片上的方法，获得了大量反映意识能量场信息特性的 RS 照片，具有很高的分辨率和丰富的信息含量。据此总结出有关外气意识能量场一系列特征的初步结论，如混沌动力学特征、脑场结构特征、意识调控聚焦特征等等。实验二：意念摄影。某些功能人可以将出现在天幕穴屏幕上的图像转印到底片或宝丽来相纸上。1931年，日本人福来友吉
在高知三田教授指导下，成功的一影出了月球背面的照片。后来经过原苏联和美国的探月航天器拍摄的照片证实了这一点。1999年9月开始，沈金川教授使用彩色宝丽来相纸和装相纸的后背盒，获得了200余张极富研究价值的一影照片，进一步验证和补充了对于意识能量场特性的认识，进一步确认意识本身就是一种更高级、更微观、更复杂的物质运动形式，是能量和信息的载体，供能人可以从茫茫宇宙无限时空中选择性提取极为复杂的信息。实验三：生物光子辐射检测。1992年8月10日起，在北京空军总医院病理检验科刘亚宁、沈金川教授的主持下，使用 KZL 一型微光检测装置，连续7次测定了孙楚林在功能态下各主要穴位劳宫、丹田发出的生物光子辐射，强度达到了10000 CPS 以上。实验四：异常发光现象。利用普通的照相机、数码相机和录像机拍摄到许多异常的光学现象，初步认识到它们是功能人与外界交换信息和能量，与外界沟通及自身调控功能状态有关，值得进一步深入研究。三、穴位磁场效应。实验一：孙楚林在功能态下可以极大地增强主要穴位处生物磁场的强度，使之浓极聚焦，使儿童磁性写字板上产生黑色磁化区斑点，其大小及形态特征具有特异性和相对稳定性。实验二：穴位磁效应的定量测试。1991年，在中国地质大学地球物理磁学实验室，使用美国制造的 DM2220 数字磁强计，测得孙楚林劳宫穴发出的磁场强度曲线，最大强度达到4毫奥斯特。四、生物效应意识生物工程。实验一：成百倍的加速种子的发芽和生长，在细胞水平观测到 ATP 酶的活性显著增加。孙楚林在几分钟内离体不接触和不加水的条件下，使经过严格去活性处理，例如油炸、水煮、微波炉处理，罐头里的花生和豆类种子反生并快速发芽，意味着生物细胞的返老还童和起死回生，双向调节植物生长和这几项功能的组合。五、突破空间障碍。一系列实验表明，物体在孙楚林心灵能量作用下，可以突破有形的空间障碍，将远大于入口的大物体装入小瓶口的玻璃容器而不损坏容器，将置于大玻璃板上的一枚有机玻璃纽扣穿过玻璃拍入下面的管口瓶内，玻璃板及管口瓶均完好无损。六、类热效应。孙楚林可以选择性的在沸底片上烧出指定的大小天字符，他自己的手却不受任何伤害，烧毁金属硬币其外观和结构显著改变，经 X 射线衍射分析，其物相及微观结构均显著改变。七、远距离意念搬运。孙楚林至少10次以上成功的将手表、花朵、硬币等物体用心灵能量搬运到远处，相距远达1000米以上。孙楚林曾将一只手表、戒指和墨西哥硬币意念搬运至1000米外大学校长上了锁的办公桌抽屉内。八、物质化现象。孙楚林数十次成功的在玻璃容器内产生各种药丸，或是原有的药丸数量显著增多增大。塔哥也亲眼见证过孙楚林女士无中生有，空手搓出了一大颗药丸。塔哥呢还尝过有很浓烈的中药味，味道呢尝起来还不错。九、ESP 超感官知觉。孙楚林数十次成功的识别密封暗盒内纸条上书写的字符，并可识别曾装有带字纸条的空信封的残留信息。以上我所列举的实验也只是众多科学实验的冰山一角罢了。孙楚林为人谦和友善，也非常低调，绝对不同于其他的所谓的功能大师。他一心投入科学实验之中，为人体科学研究工作做出了巨大的贡献。
塔哥非常敬佩他。今天我们也非常荣幸能够给孙楚林女士做一个深度专访，请她从功能人本身的角度来谈谈这些超常现象中亲身体会和实验的经历。这是一个非常珍贵的机会，请大家先三连后观看。好了，话不多说，来吧，上干货。好，就开始闲聊吧。好，闲聊。开始录了，好，因为大家坐的，对，大家坐随意聊。哎，孙老师，您给大家简单的讲讲您的特异功能的经历和您做过的一些特异功能的实验。啊，我这个做实验做的多了，经历是很多了。就什么样的机缘，就是开始加入这场实验的这种过程呢？我是从小呢就有这个特异的这些东西，就可以看到很多东西。但是真正的呢，我们大概是八五年八六年成立的研究室，就把我就调了这个研究室，专门做这个特异功能的研究。那是当时就是沈金川教授，他带我们一起做这些实验。你这一问我都不知道怎么说起了，因为这个经历的这些事情太多了，反反复复的。因为做实验嘛，沈教授他总是出现新的题目让你做，让你试。我记得我也反正因为也开始练功嘛，每天晚上打坐。每天晚上打坐的时候呢，我就慢慢慢慢的就有收获，就收获的一些师傅也好啊，或者外来的信息也好啊，就教这些我功夫。这样一教功夫的时候呢，我就学会了，比方说抖药片呐、当时我也是觉得，哎，我这坐的这打坐的时候，这些东西是幻觉吗？还是什么？还是做梦呢？实际上是我是在那里坐的，在我知道我不是做梦，但是呢，我这个幻觉，但是每次师父教我的东西，我都会。那就说明不是幻觉这些东西。孙老师，那像您做的很多经典的那个实验，像那个花生米发芽，对，然后抖药瓶这些实验，您可以简单给我们讲讲。抖药瓶这个实验以前我也没做过，也不会。后来自从八七年、八八年的时候，然后我就知道有张宝顺会抖药片，还有一些功能人会抖。然后呢，我就有一次练功，晚上练功的时候，突然师傅来了。师傅来了就教我抖药片。哎，我就特别高兴，是真的吗？哎，结果我坐在那里，他手上拿的好像是一个浮尘还是什么，一甩，哎，我手上就有药瓶子了。这个有这个药瓶子的时候呢，我说，哎呀，这个药瓶子是真的是假的？后来那个师傅说，哎，就又跟我说了，拿好，你不要分心。然后就教我怎么抖药片。这个药片呢，就感觉到手上那个玻璃发软。玻璃发软了以后呢，玻璃呢就好像变薄了，手上有感觉的。然后呢就看到了玻璃变薄了，变薄了，那个师傅就说使劲一抖，我就拿着玻璃一抖，哎，就抖出来了。就是这样的，就我就学会了抖药片。当时呢我还想了，哎呀，这个药片抖了一地的，我说我当时想偷偷的拿几个给我们的教授去化验。对，因为我觉得也太神奇了，坐在那怎么药片就药瓶子就来了，这个师傅一挥药瓶来了，哎，这个我按照师傅教的方法，哎，药片又抖出来了。哎呀，我觉得太有意思了，我说偷两个，这个偷偷拿几片药给我们教授去化验，看是什么东西。哎，后来呢，那个师傅呢就手上拿了浮尘一挥，
了，地上一个也没有了，然后手上的药瓶子也没有了。嗯，我说哎呀，看来我动的这个念头不好了。后来我就意识到了，我说不该想着去偷偷拿。嗯，因为也没有跟师傅说给我两颗或者怎么样。嗯，我说这个想法不对。嗯，可能就没了。没了以后呢，我就收了工啦，我就早上起来了，起来就起床啦，就等于是像是就是坐在那里打坐，打坐了我就收工就起来了。嗯，一夜也没睡觉，就这样一晚上没睡觉，五点钟就开始收拾了。收拾我就想回忆，哎，师傅昨天教我练功抖药片这些东西，后来我说是真的吗？我怎么觉得像做梦似的，总觉得是幻想幻觉似的。后来我就在我们家找了一个药瓶子，里面有药，我就拿着那个药瓶子呢，我就回想着昨天晚上的师父的一言一行一举一动，我就回想那种感觉，结果拿着药瓶子，哎，找到那个感觉，一抖抖一地的，哎呀，这我就相信了，这肯定是真实的，哎，师父教我的真实的东西。嗯，后来，哎呀，我说太好了，我就平时上班我都去得很晚，嗯，那都是沈教授他去得很早，那么我这一次就去得很早，第二天我就上班去得很早，去得很早了，就等到怎么沈教授怎么还没来上班呢？我就想把这个好的消息告诉他，告诉他我也会抖药片了。哎呀，后来呢，等了看到沈教授骑车子过来，好，他一来了以后，我告诉他，我说告诉你一个好消息，昨天晚上我打坐的时候，师傅叫我怎么抖药片，我会了。沈教授说真的，那我们来试试看。他一说我又紧张了，我又怕抖不出来，不是就是不好意思嘛。后来他说来，我来准备准备。当时他就在办公室里头找了个瓶子，然后呢就把也没药片嘛，他就是放了一分钱硬币两分钱硬币，放了矿石，小碎的矿石，就把它封起来了。封起来了以后就让我抖。哎，我说我试试看啊，我还不敢睁眼睛，闭了眼睛拿的找了个感觉，一抖，哎，真的抖出来了。哎呀，沈教授就说，哎呀，太好了。他说我现在去叫几个人来，又是测试中心的主任呐、又是几个研究生呐、叫了一些办公室主任呐、都来了，都看我抖药片。结果我说，哎呀，我也好紧张，这个人爱紧张。我说，哎呀，我要抖不出来，那不是就丢人吗？那我说，那我抖不出来，沈教授也没面子，你给我宣传出去。结果沈教授说没事没事，他说你试试看吧。好，来了一帮人，就靠我拿着药瓶子，还找那种感觉，一抖抖出来了，当场就打了以后，我就会抖药片了。然后这抖药片，我看很多地方都请你去做过这个实验。对，这个抖药片我在很多地方都做过。所以我就会抖药片，然后呢不但抖药片，还可以抖矿石标本。还可以抖纽扣，就扣子，身上的衣服扣子装的瓶子里头也可以抖出来。对，都一样，反正就做都一样的做了，就慢慢的反正陆陆续续的就做了很多事实验。还有呢就是说意念在牙膏上打一个眼。意念在牙膏上打一个眼。我看您在硬币上也可以打眼。哎，我在硬币上也可以打眼，这就是试的一个个的。先一开始是在牙膏上打眼，后来到硬币上打眼。那意念打眼这个事情，您是从什么时候开始做的？这个九十年代。九十年代，也是你自己一来就会，还是说也是跟老师学的？这个也是老师教的嘛。师傅教的。在硬币打眼，我心想硬币那么硬，怎么能打眼呢？结果教我了，我就会了。反正那时候我是每天打坐，而且有时候是一天三次打坐，早上、中午、晚上。哦，那练功非常勤。那大概练功多长时间呢？练功反正
三个月师傅来的，三个月进宫主要是就打坐放下什么都不想，达到忘我的状态，就达到那种就这么简单，也不用像现在很多什么禅修啊或者是佛家道家要各种观想啊各种气脉都不需要。我觉得我不知道需不需要，我觉得我是没有这样做的，我就是什么都不想放下，到时候外面的信息师傅就来教你了，就接通了嘛。这个师傅是虚空里面的师傅。对，是的，虚空里头的师傅。这个虚空，但是虚空里头的师傅你也可以看到他什么形象啊，穿的什么衣服啊，都可以看得出来，有的是穿的道袍来的，有的这是睡的来的，还睡的来的，睡仙，睡仙，陈塘老祖。然后听那个台大校长李世成教授讲，您还有一个外星的人师傅，是吧？对对，是我还有个外星的师傅，这个外星师傅是我在我们那个弟子大学的山上，我们那叫南望山，在那个山上练功的时候下来，结果就有一个外星的师傅，师傅外星人跟着我就蹦蹦跳跳就来了，把我吓一跳。他穿的衣服就是一身都是像铁甲似的，银色的那种是吧，紧身衣一样，金色的，金色的铁甲，有的就是银色的，像宇航服，像宇航服那种样子就下来了。后来他自己长什么样子，一个眼睛还是两个眼睛？他自己头上有天线的，有天线，对，因为外星有很多个星球，是的，他们的那个外星人都不一样，有高的，有矮的，有一个眼睛的，各种各样的。这个是来自哪个星球啊？这个是外星师傅。这个外星师傅来自哪个星球，我也不太清楚。后来又找星球跟台大的那个李教授找，后来找的是什么座的？等于这个外星人他们已经进化到了可以在虚空里面没有边界的和你进行交流，跨时空。对对对，他们都是从逆时空可能下来就跟你交流，教我一些很多方法。他们已经就是可以心灵感应的这种方法。对对，我有六七个师傅。外星师傅还是说外星师傅就这一个？外星师傅他还带我去好多星球去游玩，去看，给我介绍。那些星球他们的科技还有他们的生活是怎么样的？那他们的科技生活，每个星球的生活都不一样，但是总的来说他们是没有，只有有的是一个金属棒一敲，要什么他一敲东西就来了，拿个金属棒然后一敲就产生东西来了。对啊，比方说要吃饭了，一敲饭就来了，再要电脑了，一敲电脑就来了。他们那没有什么房子或者是汽车这种实际的东西吗？他们有，交通工具啊。对，是飞船、飞碟、飞船、飞船。他们的有他们的，他们的那个船的那个样子也特别漂亮。我最早我看了一个是火星的，火星上的。几十年前在火星上就看到了，火星是有人的。对，然后这个火星人呢跟外星球的人呢来占领火星打，就打仗。一打在那个船上，飞船上看到那个船很古怪的一个船上，就打的最后都死了，都灭亡，所以后来火星上就没人。当时我就看到死亡的人在那打那个动态那些形象在那。孙老师看到的跟火星男孩讲的有点像，对，差不多。就是火星上是因为发生了一场战争之后，火星文明。对对对对对对，是就这样的。是的，我觉得是，就是通过战争，就火星上的人就灭亡了。对，是这样的。他们那些战争很厉害，因为我看的时候还有那种残留的那些东西。
现在很多照片其实也拍到火星上有很多遗迹，嗯、甚至有一些这种碎片、嗯，只是说可能没有完全的了解真相。我还看到火星上有水，对，都有。火星现在也探测出来，它北极是有水的。嗯 嗯，它的人据说哈、啊、是在火星内部，但是不知道孙老师有没有看到过，就火星现在内部还有人，但是不是原住民，就是他们火星战争，那都是别人赞助赞。嗯占领的，是吧？孙老师，您跟我们谈谈您那个让花生米发芽，然后这个实验的过程可以吗？啊，这个实验过程，嗯，也是就是说一开始做的时候呢，做跟花生交流，嗯，那也是就是让他给他一个意念，让他反身，嗯，在反身的过程中完全反身了。嗯，然后我再加一个意念让它发芽的，嗯，这样呢，这个有时候花生呢愿意，有时候花生也不愿意，嗯，那也得看，可以挑选，嗯 嗯，因为我对植物来说，我可以跟植物对话，嗯，你看我这次跟我们家花。所有的那些我就跟他们对话，我说我要走了，嗯，这一走估计也就是一个月啊才能回来，没人跟你浇水，没人陪你玩，嗯，我就跟他对话，我说你一定要坚持的等我回来，你们可不要死啊，就跟他交流，你一定要挺住，对，结果没想到这次嗯有这个事情发，嗯，一关我关在武汉，关了7个多月，没回来，家里没人，嗯，那些植物都好好的等我回来了，七个月没浇水，你想放到阳台上，嗯、回来首先第一个就浇水，边浇水，嗯、边跟他说对不起啊，让你受累了，嗯、渴了。哎呀，我说，都是我的不好，错了，就跟他赔礼道歉，跟他说，嗯、哎呀，浇了水一下，看到那些植物都非常高兴，嗯，也理解，嗯，那些植物都挺好，我每次出差呀、啊，干嘛都去，嗯，就您跟那个植物沟通的时候是一种什么样的感觉？嗯、是用意念沟通还是心灵感应？有意念沟通，也有心灵感应。嗯嗯，那普通人他怎么样才能跟植物沟通呢？普通人，那你先跟他交流嘛。嗯，交流你可能还，你虽然跟他交流了，不一定他能反馈回来。对，他能懂你的语言。嗯，多次交流，哎，他就说这个，就感觉哎，这是什么信息啊？他这是什么意思啊、嗯、他会有反应的、嗯、慢慢的他就懂得你的那个了、嗯、他就会照着你的想法去做呗。嗯嗯，但是像普通人他不一定能接收到植物给他反馈的信息啊、嗯、对啊，接受不到，有的普通人是接受不到，但是植物长好了、嗯、植物接受到了，嗯，是吧，他就植物就能理解你的了。对，植物是能理解、嗯、这个很多水知道答案，做过很多类似的实验、嗯、对对对对。但是如何像您这样您也能知道植物在表达什么呢？那就是要修炼了要修炼啊、嗯、你不修炼，你不不去理解，不去修炼，那你肯定也不会知道的。那这个修炼是修天眼呢，还是修自己的定力，还是心灵感应？都要修、啊、这么复杂，一步一步来呀。对，嗯，哦，是，那是、嗯、那你先修好了，把自己身体修好了，身体修敏感了、嗯、你才能感觉到很多东西。嗯，在外界的声音你就可以去判断这个声音是从哪发出来的。嗯，孙老师能讲一讲你跟花生米是怎么让它反身发芽的、啊、这整个过程是怎么整个过程呢、啊、花生米是反身发芽，就是首先就是要挑选有芽胚的花生，有芽胚的花生呢它才能发芽，然后呢进入状态跟它沟通了，那个花生呢它就会有反应照着你的意思去做啊。对我来说就是觉得是简单的事情了，没有那么复杂。
就是想的花生，你回到没炸之前或者没煮之前的花生，那没煮之前是生的，那它就回到用时光倒流的方法回到它的生的时候。时光倒流是你跟他商量让他去做，还是我跟他商量让他去做？他同意了以后，他同意了以后他就开始倒流了。那么这些花生会不会有一些情绪啊？有时候不同意。有啊，我刚才说了，花生有的是不同意的，不同意的你就不挑选它，找到同意的，是吧？花生是很多，他说我不同意，我愿意让人家吃，他炸熟了嘛，本身就给人家吃的嘛，他不愿意返回去。那有的愿意返回去，那我就把它返回来了。然后再让它发芽。嗯，但如果没有芽胚就是完全死亡。对，不是没有芽胚都是死亡的，就是上面不带芽胚我就反生不了，就等于这个人要想这个人复活，他没有头，那我复活的身体、要完整。哎，要完整。对对对 对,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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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要完整。嗯，花生要完整，保留它的那个芽胚。对，有胚芽才能复活。包括也看到您把鸡蛋反生，有些鸡蛋，对，鸡蛋我是做过，在日本做过这个实验，在中国在武汉91年就做过这个实验，91年92年那时候做过，是把鹌鹑蛋反生，也是教授他们把它煮的鹌鹑蛋，我呢就想着它没煮之前那个鹌鹑蛋就是生的了，它就变身了。我还可以想到把鹌鹑蛋想的软蛋，软蛋是怎么想呢？就想着它还有一个星期才生出来的蛋。嗯，啊，就在胚肚子里，哎，所以它是透，有点透明，哎，就透明的那个蛋，是因为它还没有成熟，还是软的。那就是说想着它一天生出来，还有一天生出来，它的鸡蛋已经基本上都硬了，还有的就是说一个星期的它更软，还可以想的小的。它这个也是需要沟通的过程，还是完全靠意念就做？我都是意念意识操作。需要沟通吗？需要跟这个蛋？有的需要沟通，有的不需要沟通。因为我看那个孙老师也做过让苹果红苹果反青的这个实验，对吧？对，一个道理，植物的现在像动物的鱼啊虾啊死了我都给它复活过。小鸡都复活过。是虾弄熟的，但是做的少。就虾熟的再反身，是需要把它什么它的鳞给调回来吗？还是虾我是这样做的，一开始做的那个虾，当时是人家把它油焖大虾做了一锅油焖大虾，结果我突然看到也那就是做也就是最多两三个小时前做的，哎，一看哟，这上面怎么这么多东西啊，一个个的圆球，我也不知道是什么东西，然后我就看了这奇怪呀，后来我一沟通，哦，原来是虾的那个魂，这虾的灵魂吧还是什么东西不清楚，然后我说我是不是把它的这些东西抓的这个虾里头，虾就可以活了呢？结果我就试的，拿了一个大虾，我说我试试看能不能把这个大虾复活。哎，我就把那个，我说下来下来，到这个里面去，一个一个，我说下来下来。哎，结果下来了，虾就变轻了，再下来一个活了，虾就活蹦乱跳了，就这样反身了。后来我就想的，那肯定是虾里头煮熟的那一瞬间，它可能就跑了，鳞呢还是什么东西就跑的去了，就把它抓回来了。就有一张照片，就是您拿着一个，对，一个身的，对，那个是一个老板的儿子。那个老板后来说，我把你变活的虾我把它吃了，看是不是当年我
小时候在农村塘里抓的那个虾，是不是那个活虾那么鲜？结果他就放到嘴里就吃了，他说嗯，挺鲜，还是很鲜的虾。就像孙老师，您这些实验都是可重复性的，做过非常多次，对吧？对，实验，凡是花生米反生发芽，我真是觉得我都做了1000次了。1000次。但是我们教授的他不让我这样说，我们教授呢说也就几百次，那教授说的几百次是跟他做的几百次，我还有跟外头人做的呢，还有跟其他人做的，美国啊，香港啊，日本啊，我都做过的。因为有些实验有些东西教授也不一定那么清楚。是的，只是教授他做的实验他清楚。对，还有一个比较震惊的就是关于意念摄影。对，这个有大概有上百张这样的照片。对，它有各种各样的，很对。这个意念摄影呢，最早呢是日本先做的，日本有个叫福来友吉。福来友吉，对，是他们先做的，他们照的月球背面呢，那时候还没有探测到月球的背面，你说。然后他们做了很多，然后是他们那里还有一个孩子搞意念摄影，拿那个一次来的一次性的宝丽来的相机，在实验室里头，那个教授就说你照一个东京塔，他是日本的嘛，你照个东京塔，那个小孩就拿着那个照相机，嘿，底片就出来了，就相纸就出来了，然后1分钟就成像了，就是一个东京塔。嘿，我从他的那个就启发到意念摄影，然后呢我们也没有那个照相机，我们呢用的是胶卷。那么沈金川教授呢就说，这个胶卷第一张你做什么，第二张你做什么。哎，我就在胶卷上做了，做了这些意念摄影洗出来了。但是有人呢他质疑，他说你这个胶卷你会不会是托，我做了这一卷我拿着换另一卷去冲洗，因为那时候胶卷要在外面冲啊，冲洗，所以人家就提出这种。后来教授又改进了，为了让人家信服，他就改进了，就用牙科底片。牙科底片呢它是一次性的，底片是一次性的，你就一脸想里面什么，想数字也可以，想画也可以，想人名字也可以。但是呢你要作弊呢，你要干什么，你就把它你一拆开那就曝光了。对，那就不可复回来，就是说就破坏了嘛，所以就用牙科底片让我做。牙科底片我也做过，这个意念摄影。然后呢后来呢我们到了日本，日本呢就把那个他们做了一个是像基里安似的那个一个底片盒，宝丽来的那个相机的底片盒，又做上什么，我又在里面试着让我做，我一做哎也做出来了意念摄影。不但意念摄影做出来了，还有一次把一个油炸的花生放在那个旁边，我想看看在能不能照出它反生发芽的过程，结果那个盒子是这样的，结果它发芽了，它只发得这么长了没地方去了，它就转弯了，那个花生发的这么长的芽转弯了，而且照的都是光，都是光，就是生长的那种光，光晕都出来了。我看照片里也有很多，你还拍到像诸葛亮啊、老子啊这些人。那个都是意念摄影照的，我的师傅。我有个师傅是诸葛亮，教我神算。还有老子，老子，对，老子我也照下来了。
就是说你意念想什么就可以造什么，这是意念摄影。还有拍到像外星球，嗯，就是好像还有艘飞船，好像。哎，对对对对，这都是就是说，脑子里都想看到什么就拍什么。再一个呢，就是教授说你拍个什么，我就意念想了拍个什么。就相当于您在这个我们所谓天眼的这个世界里面，嗯，天眼看到的画面把它拍下来的，对对对对的，实际上就是拷贝，就是说在我的脑子里头，就是看到了什么图案，我把它拷贝到相纸上，因为那个相机它是没有，我是不要镜头的，是不开镜头的。因为你是拷贝，这个手机也是不应该开手机拍，也是关掉手机，也是你看到什么东西你拷贝到它的芯片上，应该是这样拍的意念摄影，不是常态下拿个手机，哎，我想的啪，我坐在这里拍了个天安门，我坐在这里拍了一个故宫，不是这样的。因为你坐在这里，你是拿实际的照相机拍，你只能拍的这个环境，你怎么能拍到天安门去啊？不是，我认为的是不对的，应该还是拷贝，就是你想象中少林寺，那么少林寺就拷贝到你的这个芯片上，手机芯片上，这样才是对的。嗯，现在有很多小朋友正在重复您当年做过的实验，对对对对，但好像他们没有办法做到，还没有达到像你能拍到像天眼的世界里的那么多神奇的东西。嗯，虚空世界的东西好像还拍不到，只能拍一些实体的东西。这个反正虚空当中也不好说，每个人领域不一样，教授研究的不一样，他认为他的这些东西都是虚空拍来的，是吧？这就我们就不好说了。嗯，对，就是包括您，因为您也拍了很多地球上没有的东西。对对对对对，是的，这个、就是式样的唯一性，就是你的东西是独一无二的。嗯，网上也没有，当时互联网也不发达。嗯，所以是世界上是没有第二份。啊，我们那时候拍的都真是，那是拿着宝丽来的相机的后背盒。你要一抽开了就曝光了，对，嗯，那就等于是作弊了，曝光了。对对对，嗯，就是要想，但是我们那时候照的那个意念摄影呢，它是有天目光的，嗯，天目先出现一个光，才能照的这个景，照的这个景，把这个景再调整调整这个光光圈似的，这个手电筒照的那种。才把它照下来，所以它当中有个圆形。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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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当中有个光点，像个摄像头一样。哎，对，像个摄像头一样的。这是天目穴是吧？对，我这个天目这个地方。方块屏吗？圆屏。方块屏也有，它就是说那个出方块屏里头出来的光圈是圆的，有很多点。那像那个普通人的话，他那个天眼是沉睡的，那要怎么样才能激活呢？那就是靠练功了，冥想了，修炼了。修炼。你修炼到一定的时候，它就会开了，对吧？还有的是半开，就是有的天眼是半开。比方说，我这一看，一看，其实你的天眼是开的，但是你天眼开的呢？你只开了一道缝，再一个呢，你的天眼呢就得注意呢，近视眼你没开透。我形容的就是他那个天眼呢，为什么有的人看得清楚，有的人看得不清楚呢？因为他好像还有一层像纱窗似的，朦朦胧胧的，你的把那个纱窗打开了，他就透亮了，就看见了。就孙老师，您能看到那个每个人他的天眼是打开的还是没打开的？对，看他的天眼是打开的还是没打开的。嗯，然后再看呢，这个人是不是修炼的人？嗯，而且呢，他有没有这个慧根？有没有这个灵性？有没有这个悟性？嗯，
就是天理还是要根据不同人的这些各个因素综合起来。对对对对对对。但是反正一定必须是通过自己练功才能慢慢。对，不管什么情况都得要通过练功，嗯，摸索，你的对，边练功边摸索，哎，就功夫就提高了，越来越好了。好，以后好好跟孙老师练功。对，嗯，好好的修炼，修炼，打坐，对，先静心。是的，我觉得就是原来说的气功三条，嗯，调形、调息、调心，对，这三条都很重要。嗯，但是呢，我认为最重要的是心。是的，你把心调的，你哪怕坐着的。你不要那种就是睡的了你都能把心放下来是不是啊，是你站的你也可以把心放下来，嗯，所以我认为知识不重要，嗯，我认为是心最重要。是的，这个呼吸呢，我觉得我自己认为啊，呼吸就是自然呼吸就可以了，嗯，因为现在呼吸很多，有的是腹式立式呼吸啊，腹式呼吸啊，那种很多呼吸，嗯，那都是很好的，但是呢它也是局限到一个，比方说练功啊，练，嗯，练里面的不是练健康啊，嗯，练五脏六腑啊，健康它需要立式呼吸啊，腹式呼吸啊它是需要的。嗯嗯，孙老师平时您这个不是搓药吗？啊啊，对对对，我曾经您用教的方法我也搓过，啊，我搓出来也很黑，啊，但是是消毒水的味道，啊，我也不知道是怎么手上的老茧。那我认为这个啊，不管它是什么味道，你能把它搓出来，这就是不简单的，这就很了不起了。因为搓药呢，它呢搓药的时候，你要产生一种能量，嗯，你要把这个中药吸引过来，你的意念已经想到这个药了。那么我的方法搓药就是，那如果我想搓大一点药，我手这样放在这里，放在这第一步，就是感觉，嗯，你感觉到你手上发热了没有？这第一步的感觉啊，发热了没有？这发热了以后，第二步，手上出汗了没有？我说的是出汗，实际上就是手上就有粘液了，好像汗唧唧的那种感觉。嗯，然后这个粘液越来越粘。第三步，就是手上有出现了感觉。有颗粒了，手上有沙粒了，就感觉到手上有东西了，然后这个时候呢你再揉再搓，就把这个搓出来的就是面条了，就像面条似的。其实呢有的人就感觉像格子，我不知道，有的人说感觉像灰，还有人说是什么东西，因为这个方言吧，我也不知道，我们叫格子，搓格子。我是武汉人呢，我是搓格子。那云南人好像说这是灰啊，还是什么东西，我就不知道上海人怎么叫，北京人怎么叫，北京人怎么说我也不清楚，是梨儿，搓梨儿，哎，搓梨儿，就这样搓，把它搓成像面条一样的，感觉的越来越多了，然后把它哎一搞就出来了，就搓出药来了。这个药一开始先搓出来，你不管是什么，首先能搓出一个东西来，有的是白的，有的是红的，有的是黑的，那都不要管它，慢慢的你找的这种感觉了，多练习你就可以针对人了。你看我针对他，比方说我一看他的脾胃不好，嗯，那么我针对你的脾胃我给你搓一个药，嗯，你已经加了这个意念是针对你的脾胃，这时候搓出来的药呢你就可以吃。但是我们不主张让人家吃啊，万一吃坏了呢？对吧，实际上是肯定百分之百是吃不坏的，嗯，
但是不敢叫你吃啊。你也许吃了别的东西，正好跟这个吃药巧合了，碰撞到一起了，出了什么问题，就不好了。一般我搓的药最好就让人家闻，嗯，你就闻，就像吃药似的，吸气，吸三下就可以了，就 OK 了。哎，然后孙老师，您那个近些年有没有接着做一些人体科学方面的实验？近些年也做一些，但是没有以前做的多了。嗯，是。嗯，因为这个人体科学自从99年之后，好像就陷入低谷了。对，现在做的少了，因为好多人都不理解，都觉得我在天方夜谭，都觉得我在编故事。但是您的这些实验是经过很多老教授，像沈金川他们实验室里面，都是用很科学严谨的观测证明这个是实际存在的呀。对呀，对呀，是的。我还有一次做个实验，也是，就是人家不相信，谁呢？郭沫若的儿子郭汉英，他不太相信我花生米能发芽，结果呢，让他到楼下买了一包五香花生，然后拿出来一个给我，他看到我让他发芽了，发芽了他就。觉得这是很真实。对，其实人体科学只是因为大多数人他没有机会去接触到，如果他亲自参与过这些实验，见证过的实验，他就会把他的物理观世界观可能立马改善了。就像钱老一样，钱学森，他为什么在晚年的时候会对人体科学这么着迷，就是因为他亲自参与过很多实验。看到过，自己也是练功的，有实际的体会。是的，所以关键是这些特异功能的实验现象就是只是表面的，关键是这些现象背后它能带给人类的一些正向意义。对，这个要请孙老师谈。对，因为像这些人体科学实验对现在的唯物主义物理是一种突破，一种颠覆，然后大家可能意识到在物质之外有另外的类似暗物质或者另外的空间另外的维度的东西存在。是不是这样，孙老师？那是这样的。你要不把它弄出来，你看我做的这些事情，人家搞这个生物的教授，就是我看了你把这个豌豆发芽，我三天三夜都没睡觉，都在考虑这个事情，怎么颠覆这些？对呀、颠覆三观。他说这不是我们的课本都得改。对呀、对呀、整个人类的历史都要重新写。对呀、所以人家看了才知道还能这样做。那孙老师，通过您做的这么多实验，是不是证明了其实每个人他的身体都有很多的潜能没有开发？对、是的，这不是人，是钱老说的吧？人是一个复杂的巨系统。是的，我发现那个近几年，就是气功、特异功能还有人体科学研究，慢慢的又热起来了。这是不是就说明像那个人的潜能，还有现在的物理，未来又会有一个新的发展？那我倒没觉得。热起来了。现在的走向就是避讳这个气功和特异功能了。现在就搞脑开发了，潜能开发了。那意识现在全球都在研究大脑和意识。对，现在就是包括哈佛大学研究打坐跟大脑之间的关系。对，研究这个了。对，说朱清时，中科院院士，他也打坐。他还觉得打坐让他得到了极大的快乐。像很多科学家，包括也好，各大学府也好。开始研究修炼修行。对，是的。孙老师，那个这几年就是关于一些那个潜能开发，然后还有西方的意识科学，还有中国的传统文化越来越兴起了，是不是说明关于人的生命科学慢慢的又会有一个大的发展呢？大的发展应该是这个研究这个科学，就是拿五少祖主任说的，三起三落。是的。这个发展我想是必然的吧。对，
因为人类它未来要有新的突破，必须是在生命科学、人体科学上取得突破。嗯嗯，是的。嗯，好，谢谢孙老师。哎。